大喜，好蠢的东西，快先走！快来快来，他们到了！又不是三姐姐你成亲，这么着急做什么？叫你编排我，今天我就收拾收拾你的小蹄子。哎呀，好姐姐，就饶了我吧！ 来了来了，秀恩官来了！我来迟了，妹妹们久等。我当母亲日思夜想的是个什么俊俏郎君，怎么生了这般憨丑？嘴脸是有些阿杂，不过母亲喜欢就好。丑是丑，听说以前倒还有些本事。为了抓他，母亲的家传宝贝都用上了，可是费了姥姥劲儿啊！哼。 二姐姐真是勤谨啊，捉的好东西也不先让妹妹们尝尝。妹妹好大的气性啊！母亲心心念念要嫁的人，少根指头，咱们都没好果子吃。嫁了她又有什么用？我们还不是一辈子守在这鬼地方，连你也不消停。 想看，就去前头看。我说妹妹们，这还没开始行礼，你们就急着要闹喜糖了？嗨，不过是母亲修炼用的精元，我们呐，别操那没用的心。姐姐，人我就交给你，一路辛苦了。姐姐，母亲是老糊涂了，妹妹们又不晓得事。 难道你也看不出来吗？你就当心疼心疼母亲，也是我们做儿女的尽一次本分。我何尝不心疼她？她数十年的病根一直好不了，正是拜着蠢物所赐。不恨就罢了，还这般作践自己，我是眼不下去。有些事情不看对错美丑，更不论强弱输赢，都是机缘巧现编织的宿命。 姐姐，你我当时都未出生，不曾见母亲用过的情，自然也参不透她今日的痴心。师伯那边，走一步看一步吧。借来的福分，能多享一日，也是好的。你，随我来。 前面便是母亲的兰房了，这里有几句话要叮嘱你。母亲平日里都是好的，唯有吃饭时只爱独享，千万别去沾惹她。还有，别细看她的脸，尤其是眼睛。姐姐，不能再耽搁了。我的话，你可要细细记住了。快去！ 别误了时辰。哥哥，你让妾身养得好苦啊。 天上果然不是人过的日子，能回来就好。姑娘们，排宴。
在许多奇怪的梦里见过你们，你们因缘际会走到一起，怀着各不相同的目的。你欲成前人未竟之业，修功德圆满；你执着后世传颂之名，求位列仙班；你想跳出三界之外，图个清净自在；还有你无所挂碍，吃顿饱饭便善哉善哉。可我早就看穿了你们，满嘴的情怀大义，一心的世俗名利，唱什么命不由天，却笃信自己才是天命之选。可悲的取经人呐、只要心中还有放不下的偶像，终有一天他将化为修行路上无解的业障。
吃斋念佛诵经打坐，又有几个真的心如止水清净无味？你看看这大风大雪的还要这么拼命，一定也是为了那个玩意儿。你来之前我算过一卦，你猜猜写的是啥？动不如静，有财无命。既要送死也不拦你。小西天土地在此恭迎天命人。盂兰会上世尊说过，众生之苦多因不守纪律放情纵欲，要我说放屁。
玄是草何故，孤有因，四读诗馆何故，无有因，诸色往往何故，无有因，慈悲颠倒何故。击背而歌，真意自现。
都听过关于他的故事。有人说他帮唐僧取到了真经，封了斗战胜佛，从此留在了灵山。也有人说那个成佛的根本不是他，真正的他早就死在了西行路上。还有人说西游从来都没有发生过，他只不过是说书人杜撰的一只猴子。但我要讲的故事你们一定没有听过，这个故事得从一只金蝉说起。咱们两个被灵虚真人拿去下酒。大哥，山门口那边好像传来些响动。别疑神疑鬼的，我大哥在这儿把守，哪个不识相的回来找死啊？那些狼崽子看不见，别以为就能过了老子这关。清修，又是只猴子。施主不如放下棍棒，也同我学点佛法如何？妖精，再往前走可要万万小心。小猴子，来这边。这儿，这儿，看这儿。小神是黑风山的土地，在此候你多时了。笑，真笑。哎，再往前走
就是观音禅院，当年也是香火鼎盛啊。哎，只可惜，哎，那场大火哟。后来啊，这禅院又被重建了。哎，可人心若是烧没了，修好一座破庙又有什么用呢？小老儿先走一步，等你过了前面的栈道，咱们自会再见。此是黑风怪的道友，自称灵虚子。以你现在的道行，恐怕糟了。小猴子，快逃，还来得及。你若进了这道门，便回不了头了。
喝出个酒坛，不知道里面还有没有存酒。你就别馋了，误了事儿，小心咱们两个被灵虚真人拿去下酒。大哥，山门口那边好像传来些响动。别疑神疑鬼的，我大哥在这儿把守，哪个不识相的回来找死啊？那些狼崽子看不见，也以为就能过了老子这关。清修，又是只猴子。施主，不如放下棍棒，也同我学点佛法，如何？妖精，再往前走可要万万小心。小猴子，来这边。这儿，这儿，砍这儿。小神是黑风山的土地，在此候你多时了。笑，真笑。再往前走就是观音禅院，当年也是香火鼎盛啊。只可惜那场大火哟，后来啊，这禅院又被重建了，可人心若是烧没了，修好一座破庙又有什么用呢？小老儿先走一步，等你过了前面的栈道，咱们自会再见。
上，小心惊动了那条大狗。后院那厮是黑风怪的道友，自称灵虚子，以你现在的道行，走了，小猴子快逃，还来得及。你若进了这道门，便回不了头了。